小黄和尚，能拜的全拜了，路呢？路不一直在那里吗？你这裹着肚皮的秃头小儿，敢豁喽住？全是光溜溜的山，哪来的路？哎，他有慧根，你心不成？成你个奶奶！ 哦，你莫不是那老贼变的，专来做弄人嘞？吃我一耙！不拜就不拜，这般气急败坏，修养还不如身边小辈，修是不修？气差老主，此路不通，也要我公爷供出一条路来。你先行一步，我们在山顶会合。